走在南西林道，你一定不会错过这棵壮观高耸的大树——塔塔加大铁山。它是一棵台湾特有的台湾铁山，位于南西林道与玉山林道的交界处，生长在海拔高度约2740公尺的塔塔加。这棵台湾铁山树龄约900岁，树形巨大如伞，是塔塔加步道的著名景点。虽然过去大铁山因新材腐朽等逆境而树势衰弱，使得玉山国家公园管理处与台湾大学合作进行整治，但如今看向大铁山依旧生长着翠绿的枝叶，希望它的状况是一切安好的，继续守护塔塔加这一片美丽的山林。